2022年廣東省廣州市消防宣傳月活動今日啟動，喺珠江新城舉行咗一場超高層建築滅火救援實戰演練，無人機同直升機亦都參與到演練中。楊家良報道。演練模擬珠江新城呢棟284米高嘅建築18樓起火，有煙從窗口冒出。119指揮中心接報之後，即刻派出特勤、天河、越秀、荔灣等多個大隊嘅消防車同消防員到場處置。消防員到場之後，按照功能組分工展開救援工作。有消防員進入大樓滅火同搜救被困群眾，有消防員用雲梯車喺外面對大火進攻。多部雲梯車，包括全市最高嘅101米高雲梯車，從多個角度同時噴水。呢陣時，一台大型嘅滅火無人機緩緩升起。呢台無人機可以掛載60公斤嘅重物，好似超輕消防水帶，喺空中噴射滅火劑進行滅火。無人機氣流這個泡沫系統滅火，可以說大大提升了這個滅火的這個效率。如果是用水進行滅火，那麼它的這個水的重量是比較大，那麼我們的氣流無人機就無法達到同樣的這個高度。演練仲出動直升機停喺樓頂，消防員用擔架將傷員搬上直升機，再由直升機運到醫院救治。呢次演練有34部消防車、240名消防員參與。消防部門仲使用咗火場偵察、通訊、排煙等方面嘅高科技裝備。廣州消防提醒市民喺高層建築遇到火災，可以掃描馬上救援小程序進行定位，再按逃生標誌嘅指示逃生。知道我們在這棟大樓所在的這個位置，在這個逃生過程當中，大家千萬不要去乘坐普通的電梯，盡量使用我們這個防煙樓梯。今年嘅消防宣傳月活動仲會舉行全民學消防、消防志願行、消防大體驗等主題活動。廣州電視記者楊家良報導。